你睡地上，什么人呢？哎哎哎哎，叫你呢，起床了，太阳都晒屁股了。谁呀？不让人睡觉了。陈立志，你到底是不是个男人？你说是还不让你让我睡地上？我身体不好，不能着凉。谁要是做你女朋友，谁倒霉，自私鬼。我得上班去了，我先回家换套衣服啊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有个姓秦的给你打电话，我没接，您赶紧给人回一个。换一个人，跟我吵架的时候还想着给他回电话，没门儿。你说的那个女人姓秦啊？我嫂子，怎么了？想认识啊？谢谢你，我可不想进入你们有钱任性的世界。我呢是个正能量的爱好者，你太负能量了，影响我气场。走了。哎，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还不是你哥一大早晨就给我打电话，问你是不是在我这儿。我一想你们就打架了，你还能在哪儿？肯定在这儿呗。那，你最喜欢的八宝粥。哎呦，阿姨，你简直是一个天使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今天的八宝粥，我可是放了15种东西，味道绝对一流。怎么样？嗯。哎，刚才那个新交的男朋友啊，哎，是不是就是陈立生啊？我看着这孩子倒是斯斯文文的，跟你以前交的男朋友不一样。怎么认识的？哎呀，阿姨，怎么比我爸还老早？人家关心你嘛。那，我爸现在在医院享清福，我哥骂我，我妈，现在整个江家都没有人关心我，你还关心我干嘛？哎，我们江大小姐貌美如花，冰雪聪明，不关心你简直是天理难容啊！这一瞬间，我真的太幸福了。多吃点啊！嗯。哎，你这一晚上去哪儿了？夜不归宿，我不喝酒能干嘛呀？再说我又不是3岁小孩，喝酒什么大惊小怪？你从来不喝酒的，你跟谁喝的酒啊？男的女的？我问你话呢。哎哎，不是，哎，问你啊，是不是给你借车的女孩啊？你们俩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啊，你堕落了，你知道吗？是啊，您不就是想让我换个女朋友忘了霍之吗？我照您说的话去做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你不能这么学坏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就知道跟我怄气。走吧，去机场顺便接上 Chris， 民宿不去我们自己去。江太太不去合适吗？走吧。你不是不来了吗？我想了想，还是自己去，心里比较踏实。行。走啊。这女人是谁啊？她是谁呀？
我这坐在前面就是为了方便你们俩聊天叙旧。我现在才发现啊，这坐在前面也挺宽敞，也挺舒服的，对吧？对。你跟江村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妈，这您还看不出来吗？他在外面有女人，还让我自己在家里守婆管。怪不得江村不肯跟你生孩子呢。这可怎么办？江村，这是你欠我的，是你对不起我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可不能胡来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肚子里的孩子你可千万不能要，要不然你跟江村就真的完了。妈，我跟他早就完了，只不过这个孩子我一定会生下来，而且让他姓江，绝对不会心软的。去哪儿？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还有事儿。对了，有一件事我还是要提醒你。就算你江村在外面有女人，但是不要忘记了，家里的老婆叫做秦英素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想告诉你，只要一天不离婚，你都有合法妻子，而外面的女人就叫非法同居。你不会连这点法律常识都没有吧？无理取闹。如果你身体不舒服的话，我建议你去看医生。如果你需要发泄，我建议你选在家里，这里真的不合适。哎，